那家己的中正大学有一个查某毕业生，是伫网络顶头亲身出来指控一个副教授，讲旧年热人热天的时，伊去做这个教授因囡仔的受水教练，哄骗说，而且哄卡来手来几若届。伊讲伊有向学校的老师反映，也毋过拢无受重视。学校表示讲，昨昏知影这件代志了后，会依照性别法来通报，嘛依法调查。家己中正大学一名女毕业生测试案，旧名伫社群中的全校校办，指控一名细只的副教授，伫旧年担任对方囡仔游泳伫家教的期间，几摆将伊游泳绳的腹大跳掉中北，脚脚筋替伊掠零，为大腿到街边，几摆拒绝拢无插，甚至还阁问敢要甲伊交往。Me Too 的事件还就燃烧全台哈，所以我们本校格外重视哈，所以在第一时间。就受理，然后积极处理。女毕业生讲，这个代志也要反映学校内另外一名女教授，说知道这是查甫追求查某行为的讲法，也讲要行性别证据亲像报告。对此，学校回应测试接到消息，就以性别法通报完成。真的是事实的话，就是应该要受到相关的惩处。可能当下就要先跟他说我不舒服了。多则性骚扰，Me Too 运动为正大延伸到一场校园，愈来愈侪人勇敢发声。妇女团体发现，这场性骚扰发生甲事件暗藏有两个关键因素，一个是权势关系，另外一个是相关防治制度的无健全。我们大概发现会有7到8成的被害人，是选择不申诉、沉默的。那最主要就是，事实上他们并没有像社工这些专业的一个服务，很多事情没有办法妥善处理，其实是这一些所谓的主管的部分，他的就是性别的一些意识的错误，或者是说他在这样子的一个因应能力上的不足。真侪妇女团体联合召开记者会，呼吁政府修法，建立完善的集场性骚扰防治系统，佮进行修订性别工作平等法定性骚扰相关法规，保障被害人福祉资源，才会当真正帮助求助的人。记者综合报道。